我穿不了，我穿不了。你要是喜欢，就送给你。 姐夫不让你跟他穿低胸的礼服，你看，他买件衣服都买错了，气不气？可是你跟姐夫都已经那么……他就是这么一个人，能有什么办法？走吧，不要怕等久了。没换上啊。 姐夫，你不知道我姐姐从来不穿低胸的衣服吗？低胸怎么了？现在不流行这个吗？什么低胸高胸的，穿着无妨。难道你忘了我姐这儿有一个？